今天来到这里呢，它就是一个 hunting bar， 就可以让我来找艳遇喽。然后呢，你在点完餐之后呢，我就可以点这个聊天，然后我就可以去看我想要跟哪一桌的人并桌，或者跟他聊聊天。刚刚看到这个好多帅哥，我来跟哪一桌聊天呢？8号好了，8号是我 lucky number。安妞，我是艾美，刚刚被朋友放鸽子，那我们一起吃饭好不好？好，那我马上跟店员说，我们一起并桌用餐喽。OK， 没问题。安妞，我是16桌的 Amy。怎么是你？我今天来的是欧巴的，我是要来找欧巴的，是阿舅妈，我就是对，为什么是阿舅妈？我被放鸽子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刚刚妹妹不知道跑去哪了。妹，You are fire！ 好了，可以跟可爱的阿舅妈一起吃饭，可以啊，那我们一起来享受美食吧。好啊。位于台北市闹区的烧酒一杯，是台北第一家将韩国 hunting bar 概念带入的韩式餐厅。除了让你大口品尝韩式料理之外，还能体验时下韩国年轻人最潮的交友文化。店家也会不时的举办 hunting bar 联谊，或是客座 DJ 播放歌曲，让你仿佛置身在夜店中，不用人挤人，也能好好享受当下欢乐的气氛哦。안녕하세요。准备吃东西，입니다。什么叫입니다？对，입니다。那现在要来介绍什么好吃的？跟我们讲的입니다。我们先来介绍这个奶奶菜包肉，奶奶菜包肉，没错。好像真的到每一家韩式餐一定要有菜包肉。不过你看它的肉跟其他家的真的不一样。天哪，好 juicy！ 而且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肉啊，一定要包些像腌的泡菜啊、蒜头、辣椒。腌萝卜，重点是这家店有一个非常招牌的，也是跟其他店不一样，就是加他们的麻薯。你看，好可爱哦，好像凉粉哦，但这根本就点心，好好吃哦，很像什么 QQ 的凉粉这样子，对 ，QQ 的软糖之类的，好吃。其实你说它是很肥的肥肉吗？其实我觉得它是肥瘦刚好，而且我真的觉得生菜包肉就是要大口的吃，非常的过瘾。耶！你知道这张是什么？大蛋猪软骨，要把这个掰开，然后跟 cheese 搅拌在一起。然后这个红红的就是猪软骨，黄黄就都是满满的 cheese， 满满的 cheese。没在跟你客气，就整锅都给你耶。这什么啊？鸡蛋吗？好像是是这样子。Johnny 西尼哈密塔，好像生日蛋糕。中间这个就是它很多猪软骨的 sauce 都在这边。开动。这个辣味很够哦。好气的哦，好烫，那个很好吃。猪软骨是有一颗一颗的，是然后有点嚼硬的劲，要把它咬断。而且因为它有铁板呐，所以你可以吃到一点点锅巴的感觉。而且你不觉得就是一群朋友啊，就是一上菜就大家每一个人都拿一个汤匙，然后这边挖啊，边聊天啊，真的，我觉得会很有那种很热闹的气氛。对。哇，烟雾弥漫。天哪，我觉得这边很像仙境哎，超级好梦幻哦，超美的。你知道讲到韩国啊，除了美食之外，是不是喝酒一定要介绍？像年轻人喜欢比较漂亮的啊，然后是新鲜水果，所以他们就用水果跟烧酒一起结合起来。而且你看它一用的超可爱的，然后它是直接用就是一整颗水果这样剖面，然后里面就果泥直接跟烧酒混在一起。对，好，那我们来自己。等一下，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知道韩国人喝酒会有一定的规矩，不能亲自动手。我们不能帮自己盛哦，没有，要旁边的人，所以我们就可能要聊天聊，我就这样。来，阿舅妈，你想喝啥？对，就是意思说我要喝酒。拿一杯，你要拿一杯。这个需要这么辛苦的事情？真的，我真的喝酒，哦，圆筒，你看，天哪，是泥状的！天哪，这根本就是冰
冰沙吧？里面有酒吗？要火一火吗？哦，哇，哎，很浓哎，好浓哦里面有点酒。这是冰沙，冰沙。我现在过了吗？还没，我是阿朱玛，我是阿朱玛。妹妹不能喝，妹妹不能喝，妹妹要先看阿朱玛喝完，看你的气色是不是？超好喝，阿朱玛都下喝。那你要喝哪个？你要意思一下。这个啊，凤梨是啊。哇，粉好。哎，我跟你说，真的超级无敌好喝。我不喝酒的人，我都觉得说好香哦，而且是真的西瓜的香。哎，你演像那个韩国人，就是喝一喝一米达。我好 man 哦！我跟你讲，他们喝酒就会这样。很爽快，对不对？对，高点高啊！就觉得超级无敌好喝。哎，说真的，如果你想要来这边，就喜欢看韩剧、喜欢交朋友，真的可以来这边。真的，而且就是跟大家聊天，结交新的朋友，对不对？一起来等我们的欧巴来。好，那我们来等欧巴喽。阿啾，打卡，没错，来到这里一定要打卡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我平常经过这边呢，每都是非常多人在这边排队。重点是我觉得他们食材拍照上传的，让光是看那个画面啊，就会很多人现场，所以很多年轻人都要来这边打卡。都来这里慕名而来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马上来打卡呢，也让人家慕名而来。位于台北国父纪念馆附近的超人气韩式创意料理，每天都大排长龙，人潮不曾错过。老板特别研究了韩国美食，并结合创意研发出多道美味的创意料理，不仅仅是好吃而已，吸睛的外表以及创意的吃法大受年轻人的喜爱。一张张点赞率超高的美食照，让 Okidoki 人气不退烧。而且老板每一段时间就会研发新菜色，让 Okidoki 永远都有新鲜、好玩又好吃的美食。因为这道菜呢，它就是个混血，它这个就是要用敲这个饼干，就是很像台南那个压了就会碎透片，然后它里面是韩国的年糕，对，辣年糕。所以在这边我想要敲，因为我真的每次看照片，我都很想要敲它本人。哎，它里面是硬的吗？是浓的吗？是软的，是薄薄的一层。对，然后你可以跟沾里面的那个辣酱一起吃。你看，哇，千丝了，哇，邪恶啊！像饼皮下面就是辣年糕酱跟起司。对，我发觉他们起司都喜欢很多哎。天哪，你拉了半个人生。今年应该会非常的顺跟健康，或是今年搞不好还可以再长高，它很高。但是我要跟朋友一起。好哦，那你先试试看。哦，好看细，好千丝哦。饼是甜的，韩国的辣是真的很实力的在给你辣，因为他们辣还会带甜，我超爱这种甜甜辣辣的。因为我之前去韩国的时候，他们是真的像这样子，很扎实，很肥，而且很乖，而且一定超好吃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吃到旁边都是，我帮你弄。而且我不是来甜到你，因为而且我真的很喜欢他们的酱，然后它的这种东西其实你就会觉得自己好像是在韩国一样，因为在韩国吃到就是这种辣度，因为它的后面它好像是有点甜，它是亮亮的，有光泽度哦，因为有一点蒸汽，所以这一面是比较软，然后上面应该是有汤吧，好甜哦，甜，这上面是有点，那是蜂蜜耶，很像也是蜂蜜，我也来试试看，好吃好吃。天哪，又是另外一道邪恶的餐点，真的耶！济州五花披萨包。哇塞，我发现他们的东西都很极致哎，奶油的很极致，辣的很极致，这个披萨的厚度也很极致。真的，我把这个搬起来大概有比你高哦。我没有那么矮啦。天哪，你看看这么厚，而且你看这里的 cheese， 发现为什么它这么高？你知道吗？它 cheese 不止放在上面，它底部也有 cheese 哎。所以它等于咬进去就是满满的 cheese。
对，就是上层下层都是。来，好邪恶哦！好，我现在就来吃看他们的披萨。满满的肉，我以为你要说大一台，它上面的料都铺满了，所以你其实上面吃到的都是料。哦，大奖，里面是大奖。长寿。我没办法说话。它是不是？对啊。哦，你的小心，你的料实在太满了，就掉出来了。哎，它的 cheese 真的是非常浓的，而且我不知道是用什么 cheese， 跟外面一般披萨 cheese 不一样。为什么他们可以拉那么长啊？非常的浓郁。好厉害！其他的酱还没吃到，我刚刚一直在拔这个 cheese。哦，我刚刚是疯狂的吃它的酱，它的料。你看，它猪肉也给的很大方哎，真的，而且不是薄片，都是一整块一条一条放的，这好浓郁哦，好吃。而且不会很辣，一点点辣而已。甜甜的，好吃，里面是海膏的哦，赶快来。哇，是彩虹蛋糕，我来检查一下。好哦，红橙黄绿蓝紫，没关系，靛跟蓝应该是差不多的意思，我们就饶过它吧。看看这个奶油，我觉得它应该很像蛋白霜，应该是比较清爽的味道。对，我直接来。哇，哎，好软，好可爱，超像那个彩虹三明治的感觉。哎，口味吗？很松哎，好像没有分什么口味，但很好吃。很松，对，很软，然后很绵，然后很香，光是是上面的奶油就够香啦。好，那我们趁还没吃完前来打卡，拍照。我吃一半了。